不行。忙完了再陪你玩，好不好？乖乖写作业，快！不能跟陌生人说话啊，快点！喂，少宇帅哥，我是依恋。依恋，你在哪儿呢？我在超市呢。你放心，依然他不在这里，他出去了，这里就我一个人。你怎么想起来给我打电话了？我想你了，你知道吗？现在大家都在找你呢，他们都不知道你去哪儿了，都在四处找你呢。那依恋答应少宇帅哥的事情，不要忘记了。你放心，我不会告诉他们你去哪儿的。依恋真乖。那好了，我先不跟你多说了啊。依然马上要过来了。好的，再见。再见。你在给谁打电话呢？我没给谁打电话。我都听到了，你在给少宇帅哥打电话，对吗？你快点告诉我，他现在在哪儿啊？你知道他在哪儿，对不对？啊？我跟少宇帅哥发誓了，不能把秘密说出去的。他现在遇到危险了，我们必须马上去救他，如果晚了就来不及了。少宇帅哥现在还不能回来，因为他去了小王子的星球，那里可好玩了，有很多很多的炸鸡腿，有好多好多的蘑菇房子，有各种好吃的好玩的。少宇帅哥本来想让我给你们一个惊喜的。依恋，少宇帅哥是在骗你的，他根本就没有去什么星球，他是得病了，得了一种很严重的病。如果我们不去找他的话，我们就再也见不到他了。少宇帅哥得了什么病啊？他得了脑癌，已经没有几个月的生命了。而且，你不是一直在问我，到底谁是你的爸爸吗？那我现在告诉你，少宇帅哥就是你的爸爸。我们是不是应该把爸爸找回来呀？那你现在能告诉我他的电话号码吗？病情我们都知道了，别再躲着我们了，好吗？
就这么一走了之了。你知道我们有多担心吗？这几天，我们把你所有能去的地方都找遍了，可是都没有你的一点消息。你妈都憔悴了好多，人也老了好几岁了。跟我回去吧，我们陪着你一起把病治好。病治不好，依然。手术的成功率很低，就算成功的话，我也会全身瘫痪。我不想看着自己成为一个废人，你让我一个人面对好吗？就算你全身瘫痪，我也会一辈子都照顾你的。让我陪着你好吗？不要抛下我。让我陪着你好吗？我求求你了，跟我回去吧。我不想成为你的负担，我也不想成为所有人的负担。那你就忍心抛下你妈，抛下我，抛下依恋吗？你这么做对得起关心你和牵挂你的人吗？而且我们这么辛辛苦苦的才走过来，才走到一起。不可能让你再离开我。走，跟我回去，跟我回去。我已经跟你说过了，就算手术成功的话，我也会成为残废。我不想你后半辈子跟我一个残废在一起。我不在乎，你是什么样我都不在乎。我在乎，我在乎，行吗？我在乎，所以我求你回去吧，啊！你要是不回去的话，我也不回去了。你不走，我走了。你干嘛去了上月吧？你也来了，依恋。少宇帅哥，我不想你走，你可不可以留下来陪我们？我也想留下来，可是没有办法，我必须要离开。所以以后，依恋在想我的时候呢，你就抬起头，去看天上的星星。那很多颗星星里边，有一颗是小王子的。我失去了那颗星球，知道吗？一定要乖，做个乖孩子，要听依然的话啊。我呢，就是那颗星球，一直静静的、开心的看着你和依然，好吗？不要哭啊！来，再亲亲少宇帅哥。真乖，我再亲亲你好不好？来吧，亲。少宇帅哥，我不要你走，你留下来陪依恋好不好？你留下来陪我们好不好？你不要走，你永远都陪我。
天乐，事情我都知道了。你是为了兰妮，才到了现在这一步。哎呀，作为兰妮的父亲，我感谢你为她所做的一切。这些本应该是我这个当爸爸做的。谢谢你啊，天乐。我也知道你对我有看法，天乐，你是个好男人。事情弄到现在这个样子，这都怪我。叔叔，事情都已经过去了，您别太往心里去。不，我一定要告诉你，兰妮从来没有欺骗过你，她更没有想利用你达到什么目的。你们俩相爱，我也没有干预过，只是后来我想，既然你们俩相爱，如果结了婚，也许我的债务就，说是惭愧啊。哦，这是兰妮让我带给你的，孩子啊，你没有看错兰妮，她配得上你的爱。